使命或者历史使命都是大词，不容易直观理解。鹿鼎记里有个情节可以拿来做个说明。有一次，周旋在各方之间的韦小宝同时接受了清廷、天地会、武林，好像还有俄国人的任务，急着赶去一个地方。半路上遇到几个毛贼纠缠，打败这几个毛贼不难，但韦小宝急着赶路，心里想的是，老子有多少大事在身，哪有功夫和你们几个毛贼纠缠。但看到这一段，我不禁笑出声来，因此一直印象深刻。是呀，相比韦小宝的那些大事，这几个小毛贼就是啥也不是。韦小宝不和这几个毛贼纠缠，甚至忍气吞声，为的就是急着赶路去完成那些大任务。要去办一堆大事的韦小宝根本不在乎是否应该放过那几个毛贼，那几个毛贼是否得意，以及其他人如何看他们，是否会因此轻视他们等等这些小事，他在乎的只有那些大事，其他的都无所谓。这就是使命的意思。肩负重大使命的人对身边琐碎之事的无视或者不在乎，并不是什么宽容或者大度，而是实在顾不过来，他们有重要的多的事情要去做，多看你一眼都算我输。理解了使命、历史使命这些大字，就理解了一个道理，评价大时代和伟人最重要的标准是他们是否完成了赋予他们的历史使命，完成的怎么样。至于其他方面当然也可以看，但那些都是次要的，不应该让那些次要方面喧宾夺主，取代了真正的评价标准。使命一，国家安全。新中国的前30年无疑是个大时代，其中有毛泽东这个伟人，评价这个大时代和伟人同样应该是看他们是否完成了赋予他们的历史使命，完成的怎么样。只有从这个角度才能得出公正的评价，也才能真正理解大时代和伟人。那么新中国承担的历史使命是什么？首先是建立和维护国家的独立自主和国防安全。此前从晚清到民国，这几个问题一直没有解决，国家内忧外患不断，抗战中更是几乎灭国。即使抗战胜利以后，中国也面临着美国的类宗主国地位和边疆地区分离出去等重大的安全威胁。在这方面，新中国做了几件大事。一是在朝鲜和美国人较量了一把，虽然代价巨大，牺牲巨大，但打出了国威，打出了志气，打出了新中国在世界上的地位。二是及时出兵西藏、新疆等边疆地区，确保这些边疆省份的稳定和主权归属。三是虽然签署了中苏友好同盟条约，虽然外交上实行一边倒，但在和苏联的关系中坚持国家主权独立和自主，拒绝了苏联建立联合舰队、长波电台等过分要求。中国没有像东欧国家那样成为苏联的卫星国和附属国。四是建立起初步满足国防需求的军事工业，虽然水平技术不高，但相比此前的晚清民国也有大幅度进步，能够生产很多重武器，尤其是研究出了两弹一星，从根本上解决了中国的国防安全问题。五是在边境上分别和印度、苏联打了一仗，挫败了对方的锐气，保持了边界稳定，奠定了其后几十年的和平基础。做了这几件大事，新中国一扫晚清以来的屈辱和失败，从一个软弱涣散的老大帝国转变成为强大的新国家，彻底摆脱了外部敌人的威胁和侵略。使命二，国家统一和整合。历史使命第二是国家的统一和整合。中华民国建立以后，中国事实上陷入了四分五裂的局面，不仅西藏、蒙古、新疆脱离了中央控制，就连广西、云南、东北、四川、山西这些地方事实上也成了独立王国。1928年东北易帜以后，国民政府表面上是实现了国家统一，但真正有效控制的其实只有江南几省。另一方面，全国各地不但有省一级的军阀及其独立王国，各省内部也有不可计数的大小土围子，包括但不限于土匪、豪绅、少数民族地方政权、外国租界地、封建庄园领地等等。这些土围子都是游离国家政权以外，中华民国的政治地图简直就是个百纳一。国民党政府一直被赶出大陆，也没能真正整合中国，这个历史使命只能留给新中国了。新中国建立以后，那些省一级的独立王国不复存在，除了港澳台以外，中国的大陆部分已经成为一个坚强的整体，基本实现了统一。到了1990年代，政治上解决了港澳问题，现在祖国的统一就剩台湾问题了。除了政治上的统一以外，在打掉各种土匪子方面，新中国发力尤其大，这是晚清民国以来所有政权都未曾触动的。剿匪、土改、镇压反革命等一系列大事就是为此而展开的。国家的整合从来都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不但不轻松，还要流很多很多血。新中国在这方面也付出了代价和牺牲，这是事实。但重要的是，整合和统一国家的历史使命完成的怎么样呢？非常好。时至今日，除了台湾问题有待解决以外，中国这个大陆级别的巨大国家在内部整合上达到了惊人的高水平，可能是人类有史以来水平最高的。统一的政府、统一的文字、统一的语言、统一的大市场，尤其重要的是高度认同的国民意识。东西南北几千公里的辽阔国土上，国民高度互相认同，自认同属于一个国家。这个空前的伟业让这个过程中的那些代价和牺牲都有了意义。
使命三，工业化。中国历史上有几个强盛的王朝，主要是汉唐明清。由于王朝建立过程中经历了残酷的战争，新王朝建立以后都实行休养生息政策，让民间能够恢复生产，再造繁荣。和这些强盛王朝不同，新中国建立以后没有休养生息，反而一直在折腾。一次次的政治运动，尤其是在土地和农业领域反反复复，大大小小的运动前后相继，中国的农民因此吃了很多苦，承受了很多牺牲。为什么要如此反复折腾农民？为什么不像那些强盛王朝那样在建国后休养生息，让社会经济平稳发展？这就是因为新中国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历史使命，工业化。汉唐明清这些王朝可没有工业化这个历史使命，他们要做的只是恢复和延续农业生产。当时既没有技术革命，也没有其他工业化国家，国家要做的就是均田劝农，轻徭薄赋，坐等农民开垦扩荒，春种秋收，如此过上一些年，农业生产就会恢复，国家也会渐渐繁荣起来。可新中国不一样啊，中国不可能作为一个农业国家进入21世纪。工业化不仅是经济发展的需要，更重要的是国防安全的需要。新中国必须完成工业化。新中国不但没有条件像汉唐明清那样慢悠悠地恢复农业，也没有条件像其他发展中国家那样按照经济规律优先发展轻工业和消费产业，而必须迎难而上，逆流而上，不顾经济规律优先发展资金紧密型的重工业和军事工业，否则国家安全就没有保证。工业化需要大量的投资，此前的西方工业化国家都是通过掠夺殖民地，包括通过战争直接掠夺和通过贸易间接掠夺得到工业化所需的投资。中国没有殖民地，也不可能掠夺其他国家，只能立足国内解决工业化所需的巨额投资。这个历史使命实在太艰难了，但再艰难也得坚持去做。大时代和伟人就是注定要完成艰难伟业。要承认，建国后苏联对中国的156个工业项目的援助作用巨大，帮助中国建立了工业化的体系。但中国这么一个大国，完全依赖外国援助是不可能的。换成美国，情况不会有多大不同。加之后来中苏闹翻，中国只能在国内解决工业化所需的资源，这就是建国以来一直在折腾农村的根本原因。中国的工业化只能从农村得到所需的资源，完成初期投资，这是无可回避的成本。除非放弃工业化，否则就只能靠农村农民做出牺牲。在这个过程中，中国农村农民确实做出了巨大牺牲，承受了工业化的主要代价。值得欣慰的是，这些牺牲和代价都没有白费，中国成功地完成了工业化。到今天，中国已经从一个农业国家一跃而成为世界头号工业强国，这个成就之大超出了所有人最乐观的预期。完成了工业化以后，中国就有条件大量繁务农业了。这不仅反映在中央强力推行的反贫困政策上，更表现在有了机械设备先进技术以后，农业生产效率才能节节提高，农民才能真正致富。如果没有化肥、地膜、卡车、农业机械、仓储设备、道路交通这些工业产品，农业只能停留在牛耕人收的低水平上。也就是说，中国农村农民付出牺牲代价帮助国家实现了工业化，这实际上是工农双赢的大好局面。新中国完成了工业化这个重大的历史使命。使命四，打碎利益集团。历史上无数的前车之鉴表明，政治稳定以后，利益集团出现的速度往往很快，也就是政治腐化堕落的速度很快。李自成进北京以后，他们政治腐化堕落的时间是按月计算的，这是难以改变的人性。新中国建立以后，在这方面也面临严峻挑战。事实上，建国几年之后，虽然经济水平还很低，可共贪腐的财富还不多，但官僚主义、贪污腐败、特权阶层、官民矛盾等问题已经日渐突出。如果没有强有力的对抗措施，新中国并非没有可能重蹈覆辙，成为又一个北洋政府式的软弱涣散的国家。不但不可能完成上面所说的几个历史使命，政权能不能保住都要画个问号。这就是新中国面临的又一个重大历史使命，要保持执政集团谦虚谨慎、勤俭奋斗、奉献牺牲的精神，要找到与人性弱点做斗争并克服的办法。建国以来，大大小小的政治运动，大部分官员，尤其是高级官员，都经受了一番折腾。这种局面看起来很糟糕，弊端太多，有很多过火之处，有很多无辜的受害者，但很有可能这是仅有的和人性弱点做斗争的办法。这个办法并不理想，代价也很大，但有更好的办法吗？对此我深表怀疑。实际上，不要说一个大国家，就是一家大公司，当主营业务稳定以后，也会很快陷入内部的官僚主义和内耗之中，很难保持创业时的奋斗精神和内部协调。各部门会利益集团化，公司整体的利益往往被忽视。有人以为这种问题可以靠制定严密的规则来解决，其实这是空想。只要规则是人定的，一段时间以后，人就能找到漏洞并规避之。差异只在于时间长短，因为没有一劳永逸的办法解决利益集团问题的可行之计。
很可能就是要不时折腾一番，在国家层面就是来一场反规则的政治运动。这个问题已经超出了现在主流政治学的研究范围，我也只是初步思考，但如果忽略过程中的具体情节，就看结果。可以说，新中国完成了打碎利益集团的历史使命，彻底打碎了利益集团是中国改革开放成功的重要条件，并且因此在建国已经超过70年的今天，整体上执政党和政府做到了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保持了创业者式的激情和干劲。国家政治没有被利益集团把持，政府保持了中性，国家和社会有充足的发展动力，没有陷入内耗和停滞，这是很了不起的成就。以上列举的四大历史使命，国家安全、国家整合、工业化、反利益集团，都无比艰难，无比复杂，哪一项都需要付出巨大的牺牲和代价，需要无数的血汗和泪。正因如此，新中国前30年的历史尤为沉重和艰辛。作为后人，我们应该向那个时代的人们致敬，他们付出了太多，牺牲了太多。时光不能倒流，先人付出的牺牲和代价也不可挽回，后人应做的不是没有出息没完没了的哭哭啼啼和怨天尤人，更不是猥琐的以燕雀之心读鸿鹄之志，而是充分认识和彰显先人牺牲的意义，证明那无数的血汗和泪不仅没有白流，而且换来了强盛的国家和崇高的伟业。从是否完成历史使命、完成的怎么样这个角度看，新中国的前30年是波澜壮阔、气势磅礴的大时代。毛泽东是不世出的伟人，唯有牺牲多壮志，敢教日月换新天。